呢，你怎么就出来了？赵刚子，按照你的生活习惯，到我们楼道来不都是敲完大美家门敲我家门？有一天呢，你呀、啊、敲完他家门没敲我家门，我就自个儿跑出来敲了两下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黄小华，让你坐病了。你刚才跟金娜美都说啥了？说给我听听呗。啊，既然你有这个要求，那我就展示一下才华了。你说。好，嗯，这回咱们这个活动啊，分青年组、中年组和老年组。我去青年组。干啥？看你这个人，我这五分钟没到呢，你还得让我展示一下才华呢。五分钟啊？好，好，好，差点呢。说。黄啊，我得把这个青年组的情况跟你透露一下。你说。哎呀，这回这个青年组啊，这个竞争可老激烈。是吗？那可不，那都是十七八岁的孩子呀。哦。就五号楼那个王小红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挺漂亮的那小姑娘。啊，26。哦。到那儿以后，谁都管她叫阿姨。哎呀，那王小红哭的呀。叫什么？26叫阿姨呀。我的妈哟！哎，黄小红，你多大呀？32。啊，42了。32，谁说42了？你听我跟你讲啊，黄小华，你想想，26都叫阿姨，你去了，不管人家叫你啥，别当回事儿，就是叫你奶奶，你也得挺住。另外啊，我跟你讲啊，这回这个青年组这个人才呀、啊，就咱们社区那几个学芭蕾的女孩，那都参加了。哎呀，黄，你是没看见呀、啊？那孩子那个条件呢？金大美的腿长不长？长。人家那腿是金大美的俩。到你这儿，脑袋下面全是腿的。行了，反正我已经展示完了，我走了。你这刚子哥啊。这五分钟时间不是还没到吗？剩余时间你再给我说说，那中年组都是啥配置啊？中年组啊、哎呀，中年组那个配置是顶配呀、中年组，王阿姨、刘婶、赵姨、张妈，这么跟你说吧，我媳妇儿大米粒那个身材在里边是最完美的。我去中年组。这么轻松就解决了吗？赵刚子，你真是一个人才。大美姐，刚才赵刚子是这么说的。他说啥了？啊，是。范姐夫，看来是顺利的解决了。刚刚展示了一下才华。哎呀，来呀，给人才沏一杯奶粉。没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大半桶啊，全让你喝了。到了。到了？到哪儿了？到我嘴里了。大姐夫，刚才我想了一下，这样吧，要不就咱俩搭档，好不好？去，大姐夫，今天这事儿你必须给我解决了。你要是不给我解决，第一，我跟你绝交；第二，你以后啥活动我都不参加。太好了，双喜临门。哎，大姐夫，你别着急，我到哪儿给你找人去？我不得想一想吗？你上当。王小华，妈呀，王小华，我可不见他。妈呀，他咋来了呢？华，你咋来了呢？情况不妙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肯定是出意外了。我来感谢你的，给我指了一条明路。来，坐。不了，我还是站着吧，站着安全。
你跟我具体说一说这个青年组他都有谁呀？啊，那我不都跟你说了吗？嗯，韩景徐的女儿，屈俊光的女儿，周路光的女儿。没啥事，回去吧。你最后一句说的啥？回去吧。上一句呢？没啥事儿。再上一句？周路光的女儿。周路光的女儿后面窝了窝了那句。真稳。说清楚。金大美。金大美比我还大两岁呢，她为啥在青年组，我要去中年组啊？皇上，我跟你说，金大美就一直强烈要求去中年组，让我给摁下来了。还挺费事儿呗。这好事我不得想着你呀。那也别想着我了，你也想想金大美吧。大美姐来了。哎呀，金大美来了哈，那这正好你俩聊吧，我回家了。回来，坐坐下。坐。这刚才我问你，我什么时候跟你说过我强烈要求要去中年组了？他说了吗？你问谁呢？啊，我想一想啊。啊，他没说，没说不就完了吗？行了，没说我回家了。坐坐。回喽。赵刚子，我再问你，据听你说，说咱们小区有一个人的腿是我的俩。这人谁呀？这人谁呀？你说的吗？到我这儿。啊，周路光的女儿嘛。周路光的女儿腿有那么长吗？加上周路光嘛。来，准备，开始。大家好，现在网上说我打老头的事儿，其实。哎呀，这个老头，我为什么打他啊？是吧？我是有原因的。说，哎呀，气死我！我都没法说了。这种老头，我见一个打一个，我打得你跪地求饶。是这么回事啊？快说。一开始呢，我在家做饭。对，做饭呢，我就出来了啊。出来了以后呢，完了我就坐公共汽车。你别说做饭的事儿，你快说快说。一路和四路，就这我一路吗？对，我坐着一路去的。上车了。这会儿上来有人偷东西。对对对。我一下就抓住他，我说你干啥偷东西，他跟我扑了。先别说了，你干啥呢？咋不录呢？录完了，发出去了，你看看吧。发出去了？啊啊啊，发出去了。这咋发的？这是哪段啊？我就是网上说的那个打老头那个，这个我打老头是有原因的。哎呀，气得我，我没法说下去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像这种老我见一次打一次，我打的你跪地求饶。后面呢？那个小姨夫，你说的也太长太磨叽了，小视频就十秒，一松手，噌就出去了。不是，怎么就十秒呢？你没录过小视频呢？就能嘚着十秒，十秒这噌就出去。我完了，我彻底完了。刚才打老头，现在向全世界叫嚣，我还能活吗？重录。你这不是雪上加霜吗？你重录，你说点干的，你别说那些。就从上汽车开始。对对对对，来来来，快准备，一、二，哎，爸，爸，什么爸？爸来了，姐夫，哎，来别碰我。越长越出息了，都会欺负老头了。什么人呢你？我告诉你啊，打现在开始，咱俩谁也不认识谁，我和你断绝父子关系。啊？我同意。啊？本来就不是父子关系。我跟你断绝连襟关系。你听我解释，
一开始吧，我从家走，坐一路和四路，呀，你跟我解释什么呀？那个视频上我都看得清清楚楚的，你还解释？解释什么呀？你解释。好了，这样完了，咋整啊？那我怎么整啊？你听我从头解释行吗？我上了车以后，一路和四路你坐过，但是上了车以后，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不用解释了。哎呀，谁呀？谁呀？警察。警察啊？警察怎么来了？那警察来了。没，我躲起来。你别躲，你回来。我跟你说啊，这阵警察来了，对你是好事儿。什么？起码对你是个保护。要不然就你干的这些事儿啊，你独自一个人走上街上，老百姓看见你，一人一把就能把你弄稀碎，你死无全尸啊！你，小姨夫，一会儿警察来了，你赶紧承认错误，啊、你就说你打老头了，啊、你就说你叫嚣全世界了，啊！开门，开门，哎、好，争取个好态度。要不然死无全尸啊！死无全尸啊！啊，记住了啊，道歉啊，承认错误。大家好，你可来了。警察同志，我求求你了，我错了，我打老头，我向全世界叫嚣，你快把我带走吧，要不然我死无全尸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做好事还不敢承认呢？我明白了，是那个视频我看了，整个的事情我也都了解了。啊、现在这个网络发展的是越来越快，但有些事儿咱不能断章取义呀。来来来，那网友，你打老头那事儿就是他发到网上去的，他已经知道错了，特意来向你承认错误来了。嗨，大哥，大哥，我错了，那视频我发的不对，我没想到给你生活造成这么大的烦恼，对不起，大哥。香菜盒饭就是你呀、哦！问一下，这妈听见啥就这么激动？哎呀，你别问我，我这思考问题呢。再说了，我打小我妈就不让我跟学渣说话。哎呀，我还以为这班里同学啊还都有点底子，这么一看呢，嗯、这个班呢。全是打狼的呀！哎，等会儿，不是小西啊？嗯，什么叫打狼的？打狼的你怎么都不明白呢？我就是不明白啊！那你上小学那会儿，老师怎么叫你？上小学的时候，我记得老师叫我极个别同学。但是上了初中，老师就不这么叫了。初中呢？叫更有甚者。哎，你把这些词儿啊拢了包堆加一块儿，你就是打狼的。说你呢，赵刚子。那就是说你呢，有点太笨了。这么着，咱们不行，B方案吧。嗯啊，出题。二姐夫，哎、请听题。啊，我来，我来啊，我来。假如我是二姐，但是跟你结婚的人不是我，你又在婚后遇到了我，你会动心吗？小儿科，李宝杰，这都是我玩剩下的。哎，记着前年辽视春晚，有一位高人曾经点拨过我。如果遇到假如，你要否定这个假如，哎，所以说我的回答是，我就不会认识我媳妇儿以外的任何一个女人。好，行了。不是二姐夫，有时候吧，啊，太会显得不够真诚。啊，啥玩意儿不够真诚，就是假呗。假呀，我觉得人就得真诚。真诚这方面我是强项。你真诚？当然我真诚。你不假？你回答一个来。我能回答吗？能。好，假如跟你结婚的不是我，但是你在婚后又遇到了我，你会动心吗？不会，因为我压根儿就看不上你。哎呀，大姐带走啊。这么着，这题啊你问不合适，这得大姐问你。哎，这就对了。 大姐问一根轴。你这什么一根轴？你我问啊，啊，假如结婚的那个人不是我，婚后你又遇到了我，你会动心吗？不是你。嗯，那你去哪儿了？哎，你别找我去哪儿了，就现在不是我说呀。大米，为啥不是你？那人是谁呢？他搁哪儿呢？他比你好吗？他有你漂亮吗？他有你会说话吗？行了，赵刚子，你求知欲挺强啊，你还必须得强啊，要不就成打狼的了吗？是不？哪能写狼打呀？你坐着吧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哎呀呀呀呀！真，哎呀，哎，淑芬啊，哎，你把他搬来了？大姐夫，
来，看见没啊？就这么一个牌子。哎，大风中如果真的刮倒了，咱别说砸着人啊，就算是砸着个车，你物业负得了这个责任吗？是是是，你作为副经理赵刚子，你负得了这个责任吗？负不了，负不了。我今天拯救了物业，拯救了赵刚子，拯救了赵刚子的命运与前途。哎呀，行了，顺风，别顺杆老往上爬了。不是，顺风，我有个事儿我想问问你啊。你说，你刮这么大的风，下这么大的雨，你怎么就出去了呢？是这么回事儿啊啊！我今天开着车啊，我进小区了，我到了停车场，一看，哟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我就下了车，我锁上车，我就过来了。什么玩意儿？此处禁止停车，看见他我就烦。那你就把它拔下来了。我拔了，我拔了，我没拔，我没管他，我回家了我。但是啊，到了晚上，下雨了，刮风了，我担心了，担心了我，我就穿上雨衣，我来到了停车场。我老远我就看见这个牌子呀，在大风中哗哗哗哗，我看不行了。一个箭步我就过去了，哗，我就给他扶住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这个牌子太沉了，我扶不住啊！啊啊，风太大了，我一看，哗，就向我扑过来了，他砸着我怎么办？我说哗，我就又给他推过来了。哦哦，我跟你说，大自然的力量太大了，人真是顶不住啊！哎呦，眼看着就要砸着我了，我哈，我又给他推回去了。我一想，不行，这样不行，我得给他拔了。啊，哎。起不来呀，起，真起不来呀。这时候，丹田一运气，哼，翻回来了。顺风，我跟你说，你今天真的是做了一件好事。嗯，这样，等明天雨停了以后，我到现场看一看。如果情况属实的话，我跟物业说，到时候奖励你一个停车位。真的？你这样，最好这个停车位的费用全都给我免了。王小仙啊，怎么的？大红，哎，赶紧叫小区监控，帮我抓个人。谁呀？咱们小区那广告牌子让人整走了，抓着他。啥啊？你看这是不是这牌子呀？对，就这牌子啊。咋在你家呢？我搬回来的，咋的？大红啊，你干的啊？我干的，怎么的？钱是分儿。哎哎。